This program is brought to you by 非华商联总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Chambers of Commerce Incorporated 菲律宾中国商会 Philippine-Chinese Chamber of Commerce and Industry Incorporated 旅非华侨工商联总会 Philippine-Chinese Commerce and Industry Overseas Association Incorporated and Philippine 南安同乡总会 Philippine Lam An Association Incorporated Modified enhanced community quarantine not a sustainable strategy as it affects people's livelihood, according to the National Task Force on COVID-19 Chief Implementer, Carlito Galvez. 加维斯表示，菲律宾或不再实施 MECQ, 称措施虽然有效，但不可持续。The government has set aside 2.5 billion pesos for the purchase of vaccines against COVID-19.In the proposed 2021 national spending plan, 明年预算为采购疫苗预留25亿批所。Health Secretary Francisco Duque III himself admitted there might be a syndicate involved in the alleged widespread corruption in the Philippine Health Insurance Corporation. 非卫生部长承认非健保公司存在腐败行为，但强烈否认自己是黑手党老大。Joe Biden formally nominated as Democratic candidate to challenge incumbent President Donald Trump. 拜登获美国民主党总统候选人提名，近期民调保持领先。This program is brought to you by 非华商联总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Chambers of Commerce Incorporated 菲律宾中国商会 Philippine-Chinese Chamber of Commerce and Industry Incorporated 旅非华侨工商联总会 Philippine-Chinese Commerce and Industry Overseas Association Incorporated and 菲律宾南安同乡总会 Philippine Lam An Association Incorporated Enjoy China's scenic beauty and unique culture with the help of Uni-Orient Travel Incorporated. Uni-Orient is a trusted name and is the pioneer of China tour packages in the country. The next time you plan to visit China, check out the affordable tour packages of Uni-Orient. Japan Parts Trading Center, dealer of a complete line of automotive and industrial bearings. Contact them at 255-7777.Want fresh quality seafood minus the hassles of a wet market? Then go to Cold Storage. With branches at Wilson Street, Green Hills, Banaue, and Carvajal Street, Binondo. Modified enhanced community quarantine not a sustainable strategy as it affects people's livelihood.According to the National Task Force on COVID-19 Chief Implementer, Carlito Galvez. 加维斯表示，菲律宾或不再实施 MECQ, 称措施虽然有效，但不可持续。据菲中网报道，8月18日，国家抗疫政策工作组实施者卡尔利托·加维斯表示，实施放宽版加强性社区隔离措施来对抗新冠肺炎疫情确实有效，但并非是一个可持续战略。因为这极大地影响了公众的生计，杜特地总统17日晚间发表电视讲话，宣布国都区、布拉干省、贾美蒂省、内湖省和黎萨省在8月19日转为普通社区隔离措施，直至本月底。加维斯表示，放宽版加强性社区隔离并不是一个可持续的战略，因为这影响了人们的民生。通过地方政府对社区或街区实施小规模的封锁措施，或许更加有效。而这也将把影响群体控制到最小级别。他补充说，菲律宾当局应该不会再次对某一个行政区实施放宽版加强性社区隔离。随着国都区和附近省份转为实施普通社区隔离的措施，菲律宾贸工部表示，餐厅和理发活动将再次被允许，而健身房和补习机构仍将被暂时禁止，以遏制新冠病毒的传播。非贸工部长拉蒙·洛佩兹表示，即使在放宽版加强性社区隔离期间，
商场仍然有对外开门，只是部分餐厅和商店选择对外关闭。这些商店将自19日起重新对外开放，餐厅堂食活动只能容纳原有 50% 的顾客量。Cntv 综合报道。The government has set aside 2.5 billion pesos for the purchase of vaccines against COVID-19 in the proposed 2021 national spending plan. 明年预算为采购疫苗预留25亿批索。据《世界日报》报道，预算部长文德·亚维沙洛周二表示，政府已经在拟议中的2021年度国家支出计划中为采购新冠肺炎疫苗预留了25亿批索。当被问及政府将从哪里筹集采购疫苗的资金时，他在短信中说，在拟议中的2021年度国家预算中已经预留了25亿批索用于采购100万支疫苗，但财政部有另一个能够采购2000万支疫苗的资金来源。在杜特利总统周一表示，菲律宾将为由俄罗斯和中国制造的疫苗支付费用之后，亚维萨洛发表了这份声明。杜特利还提出了分期付款的可能性。财政部长多明济斯上个月表示，采购用于2000万人的疫苗大约需要200亿批索。他还表示，菲律宾土地银行和菲律宾开发银行将为由国有的菲律宾国际贸易公司来进行的采购案提供资金。据菲律宾卫生研究和开发委员会上周透露，由俄罗斯研发的新冠肺炎卫星 V 型疫苗将于2021年4月之前在菲律宾投入商业用途。CNTV 综合报道。Health Secretary Francisco Duque III himself admitted there might be a syndicate involved in the alleged widespread corruption in the Philippine Health Insurance Corporation. 非卫生部长承认非健保公司存在腐败行为，但强烈否认自己是黑手党老大。据菲中网报道，8月18日，菲律宾卫生部部长杜克承认非健康保险公司存在的广泛腐败行为确实可能是因为有幕后的黑手党或团伙操纵。参议员埃米·马克斯在周二的参议院听证会质询杜克，谁可能参与非健保公司内部的这些腐败活动。杜克说，内部多名官员密谋或共谋不无可能，而且可能性很大，这可能是一个集团或者有幕后黑手或黑手党在操控。当被问及是否能指认某位官员或正在休假的非健康公司总裁兼首席执行官莫拉莱斯是否有参与该黑手党时，卫生部长无法给出明确的答复。杜克表示，到目前为止还没有掌握到有关莫拉莱斯和上述欺诈索赔有关联的证据。他指出，莫拉莱斯在该职位仅上任一年左右，他必须兑现之前承诺对非健保公司的改革。对于声称他是非健保公司黑手党幕后的大主谋，杜克称该指控充满恶意且毫无根据。非健康保险公司前反欺诈官员托森·奇特早些时候称，该机构内的黑手党正通过各种计划窃取该机构150亿批索的资金。非健康保险公司委员会成员卡巴丁在同一听证会上证实了奇特的指控，他甚至将非健康保险公司四名高级官员列为黑手党的成员。CNTV 综合报道。 Palace assures Masbate quake victims help is coming and President Duterte visit is possible. 非总统府表示，杜特特身体状况很好，希望飞往马斯巴特地震灾区视察。据中新社报道，菲律宾总统发言人罗克8月18日在非国营电视台 PTV4 直播的新闻发布会上表示，杜特地总统没有生病，看起来活力十足，身体状况很好，并希望飞往发生 6.6 级地震的中部马斯巴特省看望居民。非总统安全小组正在就如何近距离保护总统安全进行认证。菲律宾火山地震研究所监测显示，当地时间18日8时3分，菲律宾中部马斯巴特省发生 6.6 级地震，震源深度为1000米。地震时，吕宋岛和中部米沙尼部分地区有震感。PhilHealth 报告显示，此次地震为构造地震，未来可能发生余震。此间媒体报道说，强烈地震袭击了马斯巴特省的嘎达因安镇，以致一名退休警察上校死亡，数人受伤。此间有消息称，杜特特上周末飞往新加坡接受紧急治疗。罗克17日对此澄清称，杜特特周末始终在家乡达沃家中，计划本周返回马尼拉。当晚，参议员Christopher Bongo 发布了当天拍摄的一张照片，照片中杜特尔特正和家人一起吃饭。17日晚，
杜特尔特在达沃与非新发传染病管理机构间工作组核心成员举行会议后发表电视讲话，宣布从8月19日至31日大马尼拉地区及其附近省份从改良性强化社区隔离放松至一般性社区隔离。非总统府新闻部消息显示，马尼拉等地区新一轮的一般性社区隔离将实施一些改良版防疫措施，其中杜特尔特鼓励雇主为易感染病毒的员工提供免费的新冠病毒检测。 Cntv 综合报道。The Philippine Institute of Volcanology and Seismology said there was no cause for alarm for four active volcanoes in an abnormal condition. 菲律宾四座火山同时发出一级警告，非当局表示爆发可能低，无需恐慌。据菲中网报道，8月18日，菲律宾火山地震局在报告马斯巴蒂省发生强烈有感地震后，随即在社交媒体上针对本国四座火山发出一级警告。菲律宾火山地震局负责人苏利敦在接受采访时表示，巴达燕省的塔尔火山、阿尔拜省的马龙火山、索索贡省的布鲁桑火山和东黑人省的坎拉翁火山都处于一级警告，但民众无需过度恐慌。火山地震局向公众保证时刻监视本国53座活火山。 CNTV 综合报道。 Coming up next: Mali President resigns after military meeting. 马里发生军人哗变，总统和总理被扣留。广告之后马上回来。 Don't change that channel on the public ball on CNTV 菲中新闻台。This portion is brought to you by 有利东方旅游有限公司 Uniorient Travel Incorporated JQ International Construction Incorporated 吉桥国际建筑有限公司高层大厦建筑公司重合同守信用。老板啊，给我一盘炒面啊，那个面要 Q 点啊，味道要刚刚好，还有不要太咸啊，不要加味精啊，不要加反式脂肪啊，也不要加防腐剂啊，不要加人造色素嘞，还有啊，拿去了。Joe Biden formally nominated as Democratic candidate to challenge incumbent President Donald Trump. 拜登获美国民主党总统候选人提名，近期民调保持领先。据中新社报道，当地时间8月18日，美国民主党全国代表大会正式提名前副总统乔·拜登为2020年民主党总统候选人。近期，拜登在多项民调中领先于总统特朗普。据报道，美国民主党全国代表大会于17日开幕，为期四天。大会将通过民主党新党纲暨2020年竞选纲领，提名总统候选人和副总统候选人，为大选选战全面造势。根据日程，前副总统拜登将于20日晚暨大会闭幕夜，在其居住地特拉华州发表远程演讲，正式接受民主党总统候选人提名。近期，拜登在多项民调中领先特朗普。 NBC 新闻、华尔街日报的最新民调显示，拜登在全国范围内领先特朗普9个百分点，其在处理新冠病毒和卫生保健等问题以及处理种族关系方面处于领先优势。8月11日，拜登提名联邦参议员卡马拉·哈里斯为民主党副总统候选人，这是美国历史上首次有黑人和亚裔血统的女性获得美国主要政党的副总统候选人提名。12日，拜登与哈里斯联合公开亮相，两人表示竞选的目的不只是战胜现任美国总统特朗普，更重要的是将美国人民团结起来，解决特朗普政府遗留的问题，重新将国家建设好。 CNTV 综合报道。 Mali President resigns after military mutiny. 马里发生军人哗变，
总统和总理被扣留。据新华社报道，西非国家马里8月18日发生军人哗变，总统凯塔和总理西塞被扣留在军营。当天早晨，距马里首都巴马科约15公里的库里科罗地区卡地镇一处军营发生哗变。西塞随后发表声明，呼吁哗变人员放下武器，与政府开展对话。不久后，哗变军人抓扣凯塔和西塞，并将两人带到军营。有消息说，军人哗变由迪奥、卡马拉和登贝莱三人领导，截至目前他们尚未表达其诉求。马里国防和退伍军人部一名官员当天早些时候在接受新华社记者采访时说，有军官利用早操时间鼓动军人哗变，一些军人朝天上开枪后前往军火库。非盟委员会主席法基18日下午在社交媒体上证实凯塔和西塞已被哗变军人扣留。法基表示强烈谴责对凯塔和西塞的扣留，要求军人立刻释放两人，除非盟外、联合国、欧盟、西非国家经济共同体等国际和地区组织以及法国等国家已对这起事件表示谴责。联合国秘书长古特雷斯呼吁立即恢复马里宪法秩序和法治，无条件释放总统凯塔及其内阁成员，并呼吁所有马里人维护该国民主体制的完整性，敦促各方通过谈判和平解决分歧。马里总统凯塔18日晚在马里国家电视台发表讲话说，他决定立刻辞去一切职务，同时解散马里国民议会和政府。Cntv 综合报道。The United Kingdom Health Secretary Matt Hancock has announced the scrapping of Public Health England and its replacement with the National Institute for Health Protection. 英国重组公共卫生机构，加强应对疫情。据新华社报道，英国政府8月18日宣布将三个公共卫生机构重组，逐步将他们的功能全部并入新成立的国家卫生防护研究所，从而加强应对当前新冠疫情以及未来重大传染病的能力。据英国政府介绍，新成立的国家卫生防护研究所将整合该国应对新冠疫情过程中的三个关键卫生机构，英格兰公共卫生局、国民保健制度检测与追踪部门、联合生物安全中心。这一措施当天开始生效，但为避免影响疫情防控工作的连续性，机构重组过程将到2021年春季才会完成。新的国家卫生防护研究所工作任务包括新冠疫情防控过程中的检测、密切接触者追踪、对未来严重传染性疾病的紧急应对和监控、为政策制定者提供有关专家意见等。英国卫生大臣马修·汉考克在一份声明中说，为了彻底赢得抗击疫情的胜利，并且在未来更好地发现并应对公共卫生威胁，政府决定成立这个新机构，加强公共卫生领域的防护和应对能力。英国卫生部当天还宣布，此前因新冠确诊病例数上升明显而继续实施严格防控措施的英格兰中部城市莱斯特将从19日开始实施多项解封措施，这将让该城市的解封步骤重新跟英国其他地方同步。CNTV 综合报道。下面让我们一起来关注天气。Nima Roba, Western Visayas and Zamboanga Peninsula will have cloudy skies with scattered rain showers and thunderstorms due to southwest monsoon. Bicol region and the west of Visayas and Mindanao will have cloudy skies with scattered rain showers and thunderstorms due to LBA. Metro Manila and the rest of Luzon will have partly cloudy to cloudy skies with isolated rain showers. 大明区今天的温度是25到31度，碧瑶市16到24度，苏武市24到31度，达沃市24到33度。And that is your latest weather forecast. 我是 Candice Tan 陈静怡，祝大家有美好的一天。广告之后还有华社新闻，请不要转台。On Public Box CNTV. This program is brought to you by 非华商联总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Chambers of Commerce Incorporated 菲律宾中国商会 Philippine-Chinese Chamber of Commerce and Industry Incorporated 旅非华侨工商联总会 Philippine-Chinese Commerce and Industry Overseas Association Incorporated and Philippine 南安同乡总会 Philippine 南安 Association Incorporated。在当前形势下，只要顾客购买500比索以上，皇庭海天酒楼将提供免费送货服务，让顾客们可以在自己舒适的地方
享受他们的招牌菜。皇庭海天酒楼使用他们自己的骑手或 Grab， 顾客可以致电离他们最近的分店。The Philippine Fujian General Youth Association Incorporated donated anti-epidemic materials to PDP Laban President Senator Coco Pimentel III. 菲律宾福建青年联合会向执政党人民力量党主席参议员 Coco Pimentel III 捐赠抗疫物资。为促进非中友好关系，支持协助政府抗疫，菲律宾福建青年联合会、国际华侨华人青商丝路交流协会于7月29日下午，由会长吴永坚、执行常务副会长洪通孝、常务副会长侯明志、副会长陈文雄、顾问刘少强、常务理事吴兆新、王克威等运送一批抗疫物资前往菲律宾参议院，移交给非执政党人民力量党主席参议员 Coco Pimentel III。 两会出席者受到了参议员热情和亲切的接待，双方进行简单友好的交流座谈。座谈会上，参议员 Coco Pimentel III 对该会积极协助非政府抗疫行动表示高度的赞赏，对该会在医疗防护物资紧张时的雪中送炭爱心善举表示衷心的感谢，并向该会领导介绍疫情对非经济的冲击和所造成的影响。他说，疫情使本国经济进入低迷，许多商业陷入停顿，政府已采取各种方式改善疫情对经济所带来的影响，呼吁所有企业、工商业主在满足政府复工复产的条件下，尽快复工复产，逐步恢复经营，积极参与政府的经济刺激方案，以确保社会经济稳定向前。该两会领导向参议员 Coco Pimentel III 反映了疫情给商人带来的影响和所产生的一系列连锁效应，并向他提出一些刺激经济发展以及确保商业经济资金链不断裂等方案。参议员表示，将认真研究推动该会提出的方案，推动非国经济良性发展。座谈会后，该两会向参议员 Coco Pimentel III 移交一批面罩、口罩、酒精、抗疫药品、食品、消毒器等抗疫物资，为帮助非国战胜疫情尽绵薄之力，共同抗疫。Cntv 综合报道。Filipino-Chinese businessman Mr. Lucio Ang donated anti-epidemic materials to the Philippine National Police Headquarters and Highway Patrol Group. 侨商洪通晓向非国警总部、国警巡逻队捐赠抗疫物资。侨商洪通晓本着宅心仁厚、体面时间，体恤抗疫国警、治安巡逻队执法执勤人员在工作时面临高风险，特于8月12日协同施超权、刘少强、庄伟东、大马尼拉发展署交通事务负责人 Edison Bong Nebriha 上校亲自前往奎松市克南美军营。他首先向非国警总部捐赠25000个口罩、1000个面罩等防疫物资。Deputy Chief PNP for Operation, Police Lieutenant General Guillermo Elizar 将军、Acting Director for Logistics, Police Brigadier General Angelito Casimiro 将军、Director of Logistics Support Service,Police Brigadier General Pascula Munoz Jr. 将军等亲自接见并接收物资。随后他再向国警巡逻队总部捐赠5000个口罩、500个面罩等防疫物资，相助所需以及人所急。国警巡逻队总监 PNP Highway Patrol Group Director Police Brigadier General Eliseo Cruz 将军以及 Highway Patrol Group NCR Director Police Colonel Wilson Doromal 亲自接见接收。非国警总部、国警巡逻队均表彰华社善心人士恻隐之心、仁义大道，非中一家共度时间，协力抗疫，
曙光可待。CNTV 综合报道。The hotlines of the working groups of the Filipino-Chinese Anti-Epidemic Committee started operation on August 19. 非华抗疫委员会各工作组热线8月19日起运作。在菲律宾疫情严峻、华社紧张焦虑背景下，为凝聚华社力量、整合华社资源，在中国驻菲律宾大使馆的统筹协调下，8月12日，菲律宾华社抗疫委员会启动新一轮救助工作机制，成立专门工作组，面向非华社会提供服务，支持在非华侨华人共克时艰，战胜疫情。8月18日，非华抗疫委公布新一轮抗疫救助工作领导班子及各组工作成员名单，以及核酸检测服务组、医疗咨询服务组、中医组、西医组、法律援助服务组咨询热线电话及微信，具体如下。CNTV 综合报道。以上是 CNTV 新闻的全部内容。You can also catch today's newscast on our Facebook page, YouTube channel, and our website at www.chinesenewstv.com. 你也可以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 CNTV Philippines. 感谢您今天的收看。Goodbye and see you again tomorrow. Magandang umaga po. This program was brought to you by 非华商联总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Chambers of Commerce Incorporated 菲律宾中国商会 Philippine-Chinese Chamber of Commerce and Industry Incorporated 旅非华侨工商联总会 Philippine-Chinese Commerce and Industry Overseas Association Incorporated and 菲律宾南安同乡总会 Philippine Lam An Association Incorporated